近日，被轻松品牌方官宣和肖战完成了续约，肖战还是该品牌的全球代言人，这样的身份不容模糊，也无法模糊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被轻松已经携手肖战走过一年的时间了，如今双方再度携手继续前行，这当然是一个振奋人心的好消息。被轻松发文表示，世界纷繁，前行的初心不变，我们继续携手全球品牌代言人肖战再次出发，不禁感慨时间过得好快，已经携手走过一年的时间里，品牌方和粉丝一样见证了肖战的成长，看到了肖战身上很多的闪光点，走过风风雨雨还是非常有感慨。从粉丝们的反响来看，大家当然非常开心，肖战还是全球品牌代言人，续约就意味着我们大家还可以继续支持这家品牌，大家可以携手肖战和代言品牌继续前行。还记得早些时候品牌负责人就谈到过肖战，选择肖战就是看到了肖战身上的品质，热爱、坚持、勇往直前，这是很多品牌选择肖战的重要原因。总之恭喜肖战，双向奔赴非常有意义，我们大家的态度不用多说了，继续理性支持肖战的代言品牌，坚守初心，继续努力。如今在代言商务这一块，我们完全不用担心肖战，肖战的影视剧作品更是如此。玉骨遥很快就要和粉丝见面，梦中的那片海也在顺利拍摄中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继续支持肖战，肖战值得如此，是实力派艺人，同时也是非常有影响力的优质偶像。